它算是一个环流比较小型的一个台风，所以它影响最大的区域就会是落在它台风中心通过的这个区域。小钢炮快闪台湾，但接近中心区域，强烈感受它的威力带来的破坏性猛烈风雨。兰屿绿岛最先有感，甚至吹起17级强风。环流小更导致强风区域相对集中，这样的强风特性更类似于7月重创中南部的丹纳斯。他们的中心、核心都有到达中度台风的等级，而且不是接近轻度台风，是中度台风，稳稳的一个中度台风，所以它的强度其实是蛮强的。那只是它跟丹纳斯台风不一样的地方，就是在它的登陆点哦。那相同的地方就是登陆点的附近，因为非常就是接近这个眼墙中心附近，风雨都会是非常的大的。幸好洋流台风来得快去得快，一路被变强的太平洋高压推着走，更因此后续也不再有西南气流搅局。洋流台风它过了之后，接下来就是太平洋高压接手影响台湾的天气，所以它是不会有西南气流的。所以这个台风走了之后就走了，风雨就会马上的停歇。礼拜四各地就会回到晴到多云，午后局部雷阵雨的天气哦，算是走得蛮干脆的，不像丹纳斯台风它走了之后，反而是有一些西南风啊、西南气流影响台湾，造成是很长一段时间降雨。从原本预估会渡过垂直风切大的海域，不排除在海上就消散，但洋流台风挺过去，路径更是一直往南修。反观这回北部虽然没在警戒区，防台准备也得做足。这个会伸进去里面，把那个堵塞的部分把它打通。打通了以后，对不对？它会变成那个水流状，对不对？它就会流过来。这个是吸泥管，它就把它吸上来。即便没在路警范围，还是要加强水沟巡检与清淤，就怕环流影响带来雨势，影响排水。我们这是比较高标准，不管台风有没有进来，只要有台风这个信息，我们台北市政府都会做这样，都会用相同这个标准来执行。比如说这次的台风可能就是朝南部去了，但是台北市一样。我们有召开这个防台会议、视讯会议，会针对一切街道去做一个针对夜市、市场或者是易淹水地区做一个巡检，然后做一个清疏。但现在不仅要在台风来临时落实防汛与减灾措施，也必须从长期规划提升都市的整体韧性。气候变迁下更考验我们的防灾韧性。现在不止我们人体感受更加高温，海水温度其实也在上升的，这是更有利于台风生长。也因此，国家气候变迁报告就指出，未来预估台风的数量是会减少，但是侵袭时恐怕强度会增强。预测落差不仅造成民众困扰，似乎在精准预报上也有提升空间。它的预报常常都会有抱怨。都认为它预报常常失准，所以说这个就延伸到一个什么问题呢？就是说更小区块的预测，也就是说以高雄来讲，高雄其实幅员非常广大，它最远的话是那玛夏乡，已经快要接近南投，结果我们对高雄市的气象预测都是整体的预测。那当然，住在那玛夏乡，他一定会说：“那个预报不准啊，因为你预测的是整体的高雄是全区的一个情况，所以应该都要分得更细。”除了政府公开灾害风险，让民众随时保持防范意识，社区韧性也能有效跟上脚步。只有平时提前做好准备，才能在台风、豪雨等灾害来临时减少损害，缩短复原时间。特别新闻罗世鹏、周友轩台北报道。浜田市上空です。広い範囲、田んぼに水が残っています。大雨过后 ，NHK 透过直升机空拍熊本县大范围淹水灾情。山が崩れています。土砂や木が道路を塞いでいます。稻田的积水外溢到路上，民宅也受损严重。もう畳が浮いてしまって、ほら家の中をもどかもできんとですよ。家中物品尽量堆高，人被淹得乱七八糟。泣きたいです本当。欲哭无泪的还有农民，上万株番茄苗全都毁了。予想をはるかに上回る水で、もうどうしようもなかったですね。約1000万近くはかかるんじゃないかな。
熊本县玉名市半天累积雨量超过400毫米，是8月平均雨量的2倍。熊本另一个重灾区八代市特产榻榻米的原料令草，原本准备出货，因为进水全部报销。辛いのは辛いんですけど、とにかく頑張るしかないということですね。とにかく片付けて次に進むしかないと思ってますけど。九州大雨灾情也波及世界文化遗产宗像大社中金宫。土砂はこちらの方から流れ込んで、あちら欄干を押し流したということです。洪水冲垮栏杆，也冲走2位民众，当地还在搜救中。破纪录大雨是因为低压碰上滞留锋面。海面水温はこの1ヶ月でだいぶ上昇していて、3度 C くらいもう上昇してるんですね。大量の水蒸気が大気に供給される日本近海の海水温の状況っていうのもやはり十分把握しておく必要があります。日本的本州地区也有灾情，山口县道路变河流，积水超过脚踝。日本海沿岸雨势明显。新潟県佐渡市では濁った水で川が増水。树木被冲到桥边，附近房屋岌岌可危，甚至能登半岛石川县七尾市国道被冲刷掉30公尺。地震灾民们变成担心水淹组合屋。一番ピークの時って水の深さってどれくらいありました？膝上ぐらいね。ここぐらい。一遍腰まで来とるさで、その恐怖があるさかいに。另外，关西地区京都贵船的夏季特色，在河面上的木质川床用餐，却疑似因为暴雨，河川水位上涨，造成塌陷意外，6名用餐顾客掉进河里。今日むっちゃ多いです。全然違いますね。怖いですよね。暴雨过后是高温，13日起，从熊本县、鹿儿岛县一直到近畿地区冲绳都发出中暑警戒，也正值日本人开车返乡的盂兰盆连假。が聞いていてもですね、熱中症のリスクっていうのはあり得ると思います。今年夏天，日本严重缺水，好雨却来得太晚，令稻米种植区依旧欠收。できるのであればですね、もう少しもう10日ぐらい早く降ってくれたらですね。日本预计稻米收成量降到往年的60%，极端气候之下，日本难解高米价。TVB 新闻综合报道。想看最完整的新闻内容，记得下载 TVBS 新闻网 APP。